我吧，家里面今天没有剩饭了。不不不，贫僧不化斋饭。那您看吧，我是个月光族，这都已经到月底了，我也没剩什么钱了。不不不，贫僧也不化香火钱。不化斋，不化钱，那你化什么？我突然想到一个成语。什么成语？叫光天化化化什么来着？化日。对，光天化日。女施主，行个方便，行个方便吧。施主，不是，哎，女施主，不要这么无情啊！哎。哎，你妹的圆圆，不是说假装大师什么都能画到吗？骗我。